家好，欢迎收看健康答疑爆爆炸讲堂。打鼾是很多男性都有的情况，在身体偏肥胖的人群中，情况发生的更为明显。大部分人觉得打鼾对身体并无伤害，但少数人严重的打鼾不仅影响家人的睡眠休息，也会给自己带来安全隐患。下面我们就来看看不同人群打鼾会对身体造成什么影响。第一，孕妇打鼾对胎儿健康造成影响。怀孕后，有些准妈妈发现自己以前并没有打鼾的毛病，但随着肚子挺起来以后，却开始打起鼾来了。特别是到了孕晚期的时候，呼噜声就更响亮了。打鼾有时候会严重影响孕妈睡眠，而且睡眠时发生呼吸暂停的话，还可能导致孕妇血压升高，增加孕妇发生妊娠高血压的风险。二、老人打鼾增加心血管病风险。老人在睡觉的过程中，如果长时间的处于打鼾的情况，时不时的呼吸暂停，导致缺氧，使血管内皮的组织受损，进而导致血管的波动比较大，从而使我们的机体的代谢混乱，最终给我们带来的就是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危险。第三，就是糖尿病患者打鼾，小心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。一般来说，2型糖尿病患者都有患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可能性，尤其是空腹血糖增高明显的肥胖糖友们和顽固性难治性高血压，而且以晨起高血压为突出表现的糖友都是高危人群，要格外留心。出现以上情况时，糖友们就要警惕了，如睡觉打鼾、白天嗜睡、晨起头痛、头晕、口干、性格改变、记忆力减退、注意力不集中、性功能障碍、夜尿增多、夜间心绞痛、不明原因的慢性咳嗽及反复发生脑血管疾病等。各位朋友，您平常睡觉的时候会打鼾吗？家人有向您表示过抗议过吗？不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经历吧。